伴随美国对态势感知能力的加强，现有的反坦克导弹无论是拥有8公里最大射程的机载地狱火，还是略超4公里的车载逃式导弹，已经无法满足新时代美国陆军对反坦克导弹射程的需求。不过好在美国对下一代远程反坦克导弹进行过技术储备，目前已经进入最后二选一的选型阶段。本期我们就来看看是谁替代了逃式和地狱火，又是谁会入选成为美国下一代重型远程反坦克导弹。为了对付新一代坦克上的先进复合装甲和主动防御装甲，美国研制了逃式反坦克导弹的替代品，以钢克钢的 LOSAT 瞄准线动能导弹。这是一种用本身的速度和硬度来跟坦克装甲正面对抗并将其摧毁的导弹，其战斗力在世界范围内是首屈一指的存在。可能有人会问， LOSAT 动能导弹摒弃了传统的聚能爆炸战斗部，是怎么摧毁目标装甲的？ LOSAT 动能导弹的攻击方式类似陨石撞地球，都是在超高动能下通过与目标直接碰撞而摧毁目标。据资料显示，一个以7000米每秒速度飞行的物体，其所具有的动能相当于8倍该物体质量的 TNT 炸药爆炸所释放的能量。若有与高速飞行的导弹迎头撞击，则其具有的动能就会提高到相当于32倍该物体质量的 TNT 炸药的能量。可见高速飞行的动能导弹所蕴藏的能量是巨大的。而 LOSAT 动能导弹采用了特殊的钨合金弹芯，具有极高的密度和质量，重量超过75公斤，但它的速度却依旧能接近新型可脱可穿甲弹，达到了1524米每秒，是普通炮弹初速的5倍。这等于说一个3公里外的目标，LOSAT 动能导弹只需要2秒就能攻击到位。更为重要的是，它的飞行速度不会像动能炮弹那样逐渐衰减，而能在导弹助推器的推进下一直保持到高速飞行，直到撞击摧毁目标。在美军的测试当中， LOSAT 动能导弹可以轻松击穿900毫米厚的均质装甲，拥有击穿1000毫米装甲的权利。现在大多数主战坦克如 T90、 T72 或是德国的豹式坦克等，在 LOSAT 动能导弹面前几乎不堪一击。有分析认为， LOSAT 动能导弹将使现有绝大部分先进坦克装甲的防护性能失效或大大下降，因为它5秒内就能完成发射到摧毁目标的整个过程，而目前的主动防护弹幕系统的启动还不具有这样快的反应速度，根本来不及实施有效防护。即使它遭到拦截并被摧毁，其形成的超高速碎片仍具有强大的攻击能力。另外， LOSAT 动能导弹除了具有威力大不易被拦截的特点外，它的射程较之逃二 B 有了较大幅度的提升，最大射程达到了8公里。这意味着只要有视野， LOSAT 动能导弹就能在坦克攻击的有效范围内对其进行先发制人的打击。以上是车载的替代者的性能，接下来我们看看机载替代者网火系统是如何替代地狱火导弹的。我们都知道，美国陆军的主力机载重型反坦克导弹是 AGM-144 地狱火导弹。地狱火导弹由于采用模块式设计，可根据战术需要和气象条件选用不同制导方式，配备不同导引头，具有发射距离远、精度高、威力大等特点。由于性能出众，它被美国三军所采购，是一种能从海、陆、空等多平台发射，攻击海上或陆地上带有装甲机动目标的通用型导弹。为了适应不同的战场需要，地狱火导弹还发展出了多种改进型号，其中最新款的地狱火 29X 取消了高杀伤性的高破弹头，改为安装6片由高强度合金钢制成的箭状刀片。这些特殊刀片可以轻松击穿建筑物或汽车，在进入目标后，刀片会快速旋转，对目标人体带来致命的杀伤，但却因不会爆炸而避免伤及无辜。这款导弹一经问世就迅速受到美军的欢迎，美军已经多次使用该型导弹攻击藏匿在闹市区汽车中的恐怖分子。在海湾战争期间，阿帕奇一共发射了该型弹2800余枚，击毁了伊军各类目标2100多个。在伊拉克战争时期，美军发射了1000多枚地狱火导弹，消灭了伊拉克精锐共和国卫队的机干装甲部队。正因为地狱火导弹非常成熟，实战表现可圈可点，因此在大量装备美军的同时，也畅销英国、挪威、德国、以色列、意大利等至少14个国家。不过虽然有上述优点，但是在今天的美军看来，还有一个最大的弱点，那就是射程太近。
地狱火导弹最大射程8公里，在目前的机载反坦克导弹领域已经算是出类拔萃，但是远远不能满足未来的战争需要。而美国为目标部队研制的网火系统就解决了射程不足的问题，曾一度被认为是地狱火的接替者。2003年5月，洛马公司与雷声公司联合成立了网火有限责任公司，专门负责网火系统的研制。据资料显示，网火系统率先采用网络中心站的概念和应用模块化设计，将原本集中在少数几种较大较重型武器的主要战术功能分散到了一系列较小较轻的平台上。一套精确导引的火力支持系统提供对远程点目标的有效攻击能力。同时，网火拥有多用途武器系统，可与现役作战系统和未来作战系统兼容。其中，作为网火系统主要火力打击力量的精确打击导弹被认为是替代地狱火有力竞争者。该导弹是一种低成本直接攻击导弹，弹长1520毫米，直径178毫米，发射质量45.4公斤，战斗部装药12.7公斤，采用 GPS INS 组合制导，装备非冷却红外半主动激光双模导引头及双向数据链，飞行中能够自动搜索识别打击目标，并能够通过指挥控制单元与指挥官或其他导弹联网，发射后仍可重新设定攻击目标。在射程方面，精确打击导弹采用的是真法式发动机，这是一种推力可变的固体火箭发动机，可根据目标位置按照最省燃料的航迹飞行以提高航程。因此，精确打击导弹包括两种典型弹道，一种是直接打击弹道，采用连续助推的方式，可对目标快速打击，但射程较近；另一种为助推滑翔弹道，速度较慢，但射程较远，其最大射程高达50公里，可打击指挥所、坦克等目标，具有空中、地面、延迟三种引爆模式。总之，与美国陆军现役的直射火炮和导弹相比，网火的导弹具有反应快、杀伤力强、生存能力强、后勤保障简便、寿命周期成本低等特点。不过，无论是 LOSAT 还是网火，尽管在射程上已经满足新时代美国陆军对重型反坦克导弹超远射程的要求，但他们却很难真正取代桃二 B 和地狱火导弹，因为网火和 LOSAT 分别在2010年和2012年正式下马，想要重新启动几乎不可能。他们高风险、高投入、低回报的特点是成为虚假替代者的主要原因。那真的有桃式和地狱火的替代者吗？答案是肯定的，并且有两款，尤其是第二款成为美国下一代重型远程反坦克导弹的可能性最大。技术已接近成熟的联合空地导弹项目是美国下一代重型远程反坦克导弹有力的竞争者，其项目最早可以追溯到 AGM-169 联合通用导弹身上。90年代，美国陆军提出研发一种可以满足不同作战需要的小型通用化空地导弹，以便代替地狱火、小牛以及桃式等三种导弹。最终，洛马公司夺得该项目，并在地狱火导弹的基础上应用了一部分标枪导弹的技术，最终研发了 AGM-169 联合通用导弹。该导弹最为显著的技术特点就是采用了半主动激光制导、红外热成像制导以及毫米波制导三位一体的复合导引头。不过，在美国陆军经费削减以及不断遭遇技术攻关而进度延迟多方面因素冲击下，美国国防部在2004年便宣布取消联合通用导弹研发计划。此后，虽然美国陆军极力争取并游说国会，最后还是不得不在2007年宣布该计划彻底下马，重新进行名为联合空地导弹项目的招标。在 JAGM 项目竞标中，除了洛马公司卷土重来，雷声公司和波音公司也宣布组成团队参与竞争。但毫无悬念的是，洛马公司凭借 JCM 项目的经验，成功在2008年赢得 JAGM 项目竞标的胜利。洛马公司提交的 JAGM 项目竞标方案依然是以成熟的地狱火导弹为基础，不过他们吸取了 AGM-169 联合通用导弹失败的教训，采用更加稳妥和风险更低的半主动激光制导、毫米波制导双模导引头，控制系统、战斗部以及发动机都沿用 AGM-114R 的部件。根据目前公开的信息，这 AGM 导弹外形呈圆柱体，全长1800毫米，弹径180毫米，发射权重51.5公斤，最大射程16公里，可以直接采用现役地狱火导弹的发射系统和后勤保障体系。未来这 AGM 导弹量产后将全面装备美国陆军、海军和海军陆战队，成为名副其实的多平台通用型导弹。其中，陆军将使用该导弹全面替代地狱火导弹，成为美军下一代远程反坦克导弹。除此之外，JAGM 导弹还将承担近距离空地支援，
防区外精确打击、反水面舰艇和低空近程防空等多种任务，作战影响不容低估。当然，相比于 JAGM 导弹，美国陆军其实还有另一种更优也更为现实的选择，即长钉反坦克导弹。长钉是以色列自行研制发展的第四代反坦克制导武器，属于顶级反坦克导弹。截至目前，该系列导弹共有六种不同型号，分别是长钉微型、长钉近程、长钉中程、长钉远程以及长钉增程和长钉舰瞄，其能力足以覆盖美国陆军替代桃二 B 和地狱火导弹的种种需求。比如其中作为远程型、重型、多发平台的长钉 ER 型，这是一种既可以车载也可以机载甚至还可以舰载的反坦克导弹，其最大夜间射程增加到8公里以上，在保留双模制导系统的同时还增加了发射后锁定的功能，射手可以根据前观指示的目标概率位置抢先发射导弹，导弹飞到目标区域上空后再使用光纤传输制导系统图像，也就是人在回路模式搜索目标，提高了使用灵活性，其综合实力是能具有取代桃二 B 导弹的。而能代替地狱火导弹的是其中的长钉 NLOS 型，相比于其他长钉家族成员，长钉 NLOS 是一个有些夸张的巨无霸。首先，它加长了弹体长度和重量，如 MR 型带发射装置才 25.9 公斤，即使是最重的 ER 型带上预包装桶，质量也不超过45公斤，但是 NLOS 型的质量却增加到了70公斤以上，弹体长度更是达到了 1.8 米左右。在使用新型串联装药战斗部后，净迫甲深度估计也达到了1400毫米，已经具备了打穿诸如 T90M、T14 等主战坦克的能力。而在加大弹体后，长钉 NLOS 最引人注目的是它的射程，它一改之前通过延长射程改善性能的做法，以间接瞄准取代直接瞄准扩展导弹功能，最大特点是中继控制和智能识别，能在看不到目标的情况下实时发射，理论射程达到了25公里一级。但在2021年7月，美国陆军在佛罗里达州的艾格林空军基地使用一架 AH-64E 武装直升机再次对长钉 NLOS 进行了实弹射击测试，据报道，此次测试让长钉导弹的射程达到了惊人的32公里左右，在打击目标上也从传统的装甲目标改为了海面目标，且成功命中了一艘靶船。美国陆军在完成测试后发布的新闻公报里宣布，长钉 NLOS 反坦克导弹的性能达到并超过预期。值得一提的是，由于长钉 NLOS 的射程超过了阿帕奇长弓火控雷达的16公里的最大探测距离，所以此次试验中的阿帕奇在翼间加装了长钉 NLOS 专用的无线数据链通信天线舱，这意味着长钉 NLOS 可以接受美军旅级目标指示与火力控制单位的信息数据，甚至可以实现更为强劲的 A 射 B 导，就是载机只负责发射长钉 NLOS 导弹，后续的制导任务则交给位于前关的 M1131 型火力支援车负责。这不仅确保了长钉 NLOS 可以实施本机制导，甚至可以将该弹纳入全旅全营的战区火力网络，从而实现更为灵活更为智能化的超视距攻击，最大限度地发挥出它的射程优势。而且由于射程的大幅度增加，长钉 NLOS 的制导模式也同样进行了革新，它将传统的光纤传输改为大宽带双向数据链传输，在人在回路制导模式下，可以将导引头捕捉到的目标区域图像通过数据链的形式传递到后方射手面前的显示屏幕上，射手不再需要通过光纤来对导弹实施引导，而是通过无线数据链的方式来制导导弹。也因此，长钉 NLOS 比其他反坦克导弹多出了战斗和发射后再锁定两种作战模式。战斗模式大家可以理解为想管就管模式，导弹射出后可根据需要随时调整打击目标，做到过程可控。发射后锁定模式和 ER 型一样，是指在发射前无需确定打击目标，导弹飞临目标大致区域上空后再寻找目标进行打击。这两种作战模式进一步增强了该型导弹的作战能力，所以相比 JAGM 导弹，长钉导弹拥有更远的射程，能实现 A 射 B 导，能做到过程可控，是更符合美国陆军对下一代远程反坦克导弹需求的导弹类型。当然，美国陆军最后会选谁还需要看后续的发展，唯一不改的还是美国陆军获取最新高科技武器装备的初心，因为无论选择谁成为下一代重型远程反坦克导弹，美国陆军只有保持高水平的战备力量，才能保持在大国竞争中的优势。好了，关于美国下一代重型远程反坦克导弹，大家觉得谁会机会更大一些？是重启 LOSAT 和王火，还是在 JAGM 和长钉中选一款？欢迎在评论区留言。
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